那天在工地遇到老王，他正哼着小曲刷手机，我凑近一看，好家伙，这哥们刚换了辆二手宝马。要知道半年前他还跟我一起在仓库搬制冷剂，现在工牌上赫然写着持证空调技师。老王，你中彩票了！我撞他肩膀，他神神秘秘掏出手机给我看条短信，兄弟，这才是真彩票。原来他通过 RPL 经验认证，拿了空调3级证书，现在时薪涨到58刀。关键人家根本没啃过书本，全程就做了3件事：一整理10年维修经验，二真厉害的资料提交申请，三在家坐等证书邮寄。老王临走前拍了拍我工具箱，这年头经验就是黄金。第二天我就把工具箱擦得锃亮，是时候让我的经验变现了。毕竟在澳洲，技术工人的天花板可能比白领的地板还高。